贾静雯生病完全失声，并伴有咳嗽，被从身旁经过的人用冷眼看待。人的一生中很少有不生病的，只是因为不同体质的人生病次数有所不同罢了。体质比较好的人平时生病次数可能会少一些，而那些体质较差的人可能动不动就会患上感冒、发烧这样的小病。但是大家对于感冒发烧这样轻状的病症担心程度还是挺低的，只要不患上像癌症这样的重症，那这个人的一生那是非常的幸运了。45岁的女性贾静雯最近几日也生病了，而且她本人对自己此次生病感到有点心慌，还被从身旁经过的人用冷眼看待。贾静雯也特意在社交平台上发文，对自己此次生病进行了阐述。2月4日下午，贾静雯在社交平台上晒出了一张自己正在打针的照片，并配文表示这已经是第3天了，而且自己也已经完全失声，在这个点生病可真的是有点心慌了，慌的不是我自己，而是不想让身旁的家人担忧，更不想让从我身旁经过的人胆战心惊。贾静雯还表示，自己从每个身旁人眼中看到的都是距离、惊慌、无奈和恐惧，人与人之间的关系也变得有些冷漠，好怀念小时候那种敦亲睦邻的感觉，不仅是单纯，而且很美好。而现在的人都是依靠便利的3C 网络，用指头按键来表达自己的想要表达的东西，但真正按完之后又不知道自己想要的到底是什么。最后贾静雯还是祝愿大家在新的2020年里一定要平安健康，少些仇恨，多些关怀，希望大家能够平安喜乐的度过每一天。不得不说，贾静雯还挺暖心的，自己都病成这样了，还不忘给大家送祝福。